对啊，直接就问到了。OK， 晚点见。因为没有人。他们从台湾来的。对，今天早上。好。因为没有其他的 fans， 所以我们不举牌了。还有刚刚的时候啊。好，没事。是这里吗？对，是。哦，不是那边，哦，是这里。是。大 S 哦，真的吗？今天吗？对，今天晚上